请教一下沈道老，资深的前民进党员，对于霸王条款这件事情，你有听过吗？知道，你知道这件事，那为什么昨天王世坚坚持没有？不是，不会实行，不会实践。可是你看啊，你听听看罗志正的说法，他是说，如果地方有不同的声音，只要有足够的党员力量反应哦，全代会做出了任何新的决定，我们党员都要遵守。你不要忽略，罗志正是鹰派第二把交椅，鹰派的第一把交椅是陈明文，第二把交椅就是罗志正，所以罗志正的讲的话要大打折扣。不过要回到前面那个，前面那个才重要啊！你都没有让我讲。我以为你比较关心赖清德啊。我认为这个表态，韩国瑜表态的时间是早还是晚，影响不大哦。那两党对总统候选人的产生都有焦虑，但是这些焦虑是天性，是很自然的，到时候就会烟消云散，就是一点重要性都没有。那韩国瑜现在，你看，比如说王健民去见他，哎，公主要投资多少，就是把这个人情交给王健民带去给韩国瑜讲，说公主为了投资几百亿，需要这样吗？这个演戏嘛，我觉得政治人物哈，大人呐、啊，大人演戏给这个小民看的都觉得可笑哦。那我是注意到啊，这个前天我们这个当红的伟汉说，他认为韩国瑜当这个总统候选人的可能性由49%变成51%，这个家伙好炸，你知道吗？多给了2%，就由过半了，就由不过半变成过半。对，很有指标意义。你是凭什么资料给他2%啊？就让他翻转？我做黄金交叉，这又不是选举，说2%就。见真章，这个是预测，你少来这个2%哦。那你几趴啦？变成结论是就不一样。我认为啦，我是比较干脆，韩国瑜选总统代表国民党选总统的可能性，目前80%。嗯，哦啊，如果是20%是什么啊？如果那个不幸的20%发生的话，哦，那是不堪想象，那个就会解啦。国民党的请假工哦，一直背。杀到吼鲜血淋漓的，一只臂抬到血流血滴啦，啊，迄嘛足天才，迄嘛足牛的，吼，就是讲稳呐，稳赢的，啊，那一只臂安尼抬到吼，脚唔夹脚，手唔夹手，巴刀长啊唔夹巴刀长啊，是变哪只啦？国民党真的笨到这种程度吗？如果笨到这种程度吼，输也是活该啊。那你说20%不可能会不提韩国瑜，那民进党有没有20%的机会用动用所谓的霸王条款把赖清德做掉？零，他不敢，他如果真的敢的话，民进党就 finish， 就 finish。不敢，你听我的话，一定死掉，而且死无葬身之地，斩。所以这只是在恫吓赖清德，希望他能够蔡赖配。不过蔡赖配到底有没有可能性？现在大家有不同的看法。零，我跟你讲哈，赖清德这个人，既然敢去领表，既然敢去登记的话，他就是非要这样做不可。而且你看，像伟汉猜说哈，因为底摸刀牙趁势哈要取大位，这点我跟他不一样。但是结果哈是一样的哈，就是说他一定不接受安排，不接受蔡赖配，也不退选，就代表民进党。